整金一电视赚2205万元，改跳民视批整金。正金现实批，现实批正金。大家好，我是彭文正，我是李金玉。正金联手从一电视捞2205万，八字快要跳槽到民视了。原因是民视董事长郭贝宏接任后，便积极找上两人到民视开节目。正金现实批2014年8月开播至今，深受乡民喜爱，平均收视0.5上下。但话题也不断哦。先前彭文正兼任教职，爆出慈济开发案30/22帖，后被炼台神邀回。扣掉这半个月的酬劳，夫妻联手主持24.5个月，每集以3万来算，从一天是赚走2205万元。哇，这次跳槽肯定酬劳更高了。但李金玉说，以前当主播酬劳更高，绝不是为了钱主持节目。彭文正说，跳槽民视是因为台湾捍卫本土价值的电视台大概只剩民视了。娱乐动新闻9月1日，正金看民视登场报道。